们这边是属于实作课，就像师徒一样的传授。做事情是这样，你高兴的时候，你再累，你也不要感觉累，因为有兴趣。其实就是我们不想去田里面，可以趁机来这边放松休息的时间点。看到我后面的这个懒人树哈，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这个农村型社区大学最有诗意的教室之一。满头白发，年近80，陈光辉穿着一身专业的橘色工人装，正在准备上课用的给息。来的时候就把工具搬下来啊，准备今天的工作要怎么做啊？有同学拿东西来的时候，我们就大家一起拿几台我们就做几台。就上课的时候，大家把故障的农机带过来，然后就分组。那学员可以就你的程度还有兴趣去选择不同的那个维修小组去进行讨论跟实作。那老师就是各组游走，看哪一组有问题就是去哪一组支援。每个星期二的早上9点，高雄市旗山区曾氏碾米厂大门前，一棵大叶懒人树下，聚集着一群一群的农民。他们放下锄头，或坐或蹲，当起黑手，自己的农机自己修。从2013年春季班开始，高雄市奇美社区大学首度举办小型农业机械保养与改良课程，简称农机维修班。到今年已经堂堂迈入第8年。看这倒起来了有无？这含这个有当个空的一段距离，所以套一个这有无？哎呀，好啊，甲错了啊！啊，我咧找螺丝，伊无卡。测个老高低。要到这个爱正正黑咯，无这样落要调不调。陈光辉是农机维修班的老师，原本在屏东科技大学生物机电系任教。没想到退休后的他，现在已经是南部各社大争相竞邀的热门讲师。陈老师他就很特别，他就是在退休之后主动去到一些农村社区，告诉人家，我对农机有一点这个内行你们有需要，我可以跟你们说怎么使用，怎么这个维护，然后慢慢的就有一些人就知道嘛，所以在台南那边他们就先邀了这个陈老师去开课，那我们知道之后马上就也邀他过来。农机是农民的生财工具，从种植、施肥、撒药到采收，样样都少不了它。不过机械的保养维修，农民过去只能仰赖农机行。过程中不只耗费时间和金钱，田间工作的进度也会因为农机故障而被迫中断。所以对农民来说，如果能学习到基本技术，才可以拥有务农的自主性。因为常常就是发生那个农机喷雾机，每次去修理就放1-2天、2-3天，去拿回来，花了钱又修不好，工作就没办法做。就很生气就是因为这样然后看到那个报道，在早餐店看到那个有传单说在开这个农机课我就第一个报名。龚应秋在屏东里港种文心兰，是目前农机维修班最资深的学生。我刚开始学这个，我们家人都很怀疑，都跟我说你到底学这个要干嘛？现在我那个姐夫，我也组装一台给他用他前几年才从农他又回来从农，我就组一台给他。现在他就不会说你学那个要干嘛的啦，他就会说你可以去开农机行。30出头的李梦姿种的是有机红龙果。4月21日这一天，他带他的割草机来上课。因为我上礼拜割草就是高速运转的过程当中，它就突然有一个声音，金属的锵的声音，然后它就不能动了，就整个好像卡住了。
对，然后今天就是来把它拆解，看里面是发生什么样的问题。然后老师就是说，可能我的机油上面有在这边有积碳，然后呢，所以我的那个引擎活塞那边，它整个就是有焦烧掉的，然后它那个瞬间，机油被烧掉之后，它就卡住粘住，所以我就活塞没办法动，所以就是你里面的运转不顺这样子。我跟你讲，就去老师甲你说说的。安尼敢袂？水都爱换掉啊。农机维修班的班员共有15人，个个是农民。上课的教具每台都是农民自家的农机。同学之间一边修一边交换意见，有时候也会闲话家常，分享田里的工作，连村庄邻里的大小事也不会错过。平常你看我们大家其实有时候一边修都会一边聊天啊，可能聊的东西都很广啊，最近发生的事情啊，农业有什么事情啊，我最近甜椒种的怎么样，番茄种的怎样，都会在动手的过程里面顺便去聊天。这个属于我们做农的那个休闲时间啦，又可以谈心，又可以放松，又可以有所得。然后我就把这个当成玩具在玩了。上课之余，陈光辉回到家也一样把时间花在农机上。他的大门外摆满各种修理工具和农友赠予或日常回收的农机零件，其中没有任何一件是全新物品，不过却可以在他的巧手下长出新的生命。这种使旧物重生的成就感，正是陈光辉保持活力的秘诀。就是说教这个农机第一个要有热心。没有热心绝对没有办法，你技术再好，没有热心也不行，那像老师在台南的曾文社大有课，我就会跟着去；在奇美的社大有课，有空我就跟着去，那就帮老师开车，因为老师现在已经78岁了，我想说可以的话就帮老师开个车啊，当他司机啊，然后载过去啊，跟老师去学啊。和陈光辉一起修割草机的是5年前从公务人员退休的李宗达。他们一师徒一好友，总是形影不离。是个加一块油好不好？那我就在奇美社大看到陈老师在岐山教，然后就打电话给他，就跟他联络。原来他的女儿跟我太太是同事，所以很容易就勾上线了。然后我就跟陈老师讲说：“老师啊，你不用去那么远教啦，就来我们自己的屏东市社区大学就可以教了啊，骑个脚踏车就可以到了啊。”我跟他认识是因为他屏北社大要开班的时候才认识。我希望是屏北社大让他来接，我变成一个义务的，当有疑难杂症我就跑过去。我跟梦珠这么说嘛，你不要怕。有问题你打电话给我，我就去了。虽然身体硬朗、神清气爽，但是陈光辉心里有隐忧，他时常担心着未来后继无人。大家看来有没有看到菠萝蜜的花？菠萝蜜的，来大家找找看哦，我们来找找。在农机维修班是学生，但到了友善农耕新境界这堂课，林梦姿摇身一变成为讲师。在主干上的会结果会留下来，然后在枝条上面的都不会结果，所以它是什么花？是公花。公花，对不对？对，大哥上礼拜没上课，可是平常自己有观察，所以很正确哈。我种了2颗不会结，所以我今天要来请博爱们看看。友善农耕课自2015年开始上课，今年的课程林梦姿锁定在台湾的新兴热带作物。这片3甲大的果园正值采收期，一颗一颗有如大灯笼的菠萝蜜是4月课程的重头戏。
那因为菠萝蜜以前在台湾比较没有经济规模化的栽培，它比较像是庭园景观树木，然后大家家里门口都种个几棵这样。那有经济规模栽培的比较少。那刚好他有来修我的课，然后我这学期又介绍这个新兴的菠萝蜜果树，我想说，那我上完课程介绍完之后，带学员来实际的果园看一下，然后了解一下说，它实际的生长状况，它的栽培过程是怎么样这样子。它这个品种，它其实它熟的时候也是都很绿，而且他们市场其实也偏好绿色。陈伯翰是友善农耕课的学生，为了让更多人了解菠萝蜜，他特别配合老师开放自家果园，让同学参观。有没有觉得来这个果园非常的舒服？对，伯翰啊，他真的很认真，他草都会割，而且他都是属于用就是割草型的，他也不喷杀草剂。有台湾大学园艺所博士的高学历，并没有让林梦姿与农民之间产生隔阂。他上起课来内容丰富，过程也趣味生动。他的英文名字叫什么？我上次有讲哦，我上次有讲哦，因为果实太大，实在是太神奇了，所以它的英文名字就叫什么？杰克的克。对，杰克福禄，因为这真是太神奇的杰克。好，这是我以上我自己乱掰的，但是这样比较好记。不止菠萝蜜的英文名称很神奇，林梦姿还发现，像奇美社区大学这样的农村型学习场域，也是充满惊喜和挑战。在不同的课堂里，他穿梭在学生和老师的角色之间。在他自己开设的课程之中，他必须比学生学得更快更多，才有机会成为好老师。后来我发现啊，社区大学跟学校不一样。学校是你老师教课，每一个年度都在换新的学生来，所以你教的教材是重复的。那社区大学不一样，他学习的人员进来，他可以是长期的学习、长久的学习，所以可能有些学员他就是从第一学期到现在每一学期都有修课，那你就不能教一样的东西呀，这样就是他会失去兴趣，所以我们就要一直变换不断新的教材。我觉得社区大学的这个学习，至少在2点上跟这种一般正规的学习是很不一样。第一个，他没有毕业这件事情；然后第二个，就是在社大的课堂上，其实学员因为他都是成年人，他其实有一定的社会跟生命的阅历。那这些阅历，往往在课堂上，就是讲师跟学员互动的时候，能够产生非常美妙的这个变化。这个是鹅蛋啊，它鹅是2天生一个，2天生一个，因为2只鹅，所以前天生2个，今天生2个，就是鹅蛋很大。检查鹅蛋、喂食鸡只，顺便采收当日成熟的蔬菜，是陈光辉每天下午的例行工作。在这座杂草丛生的农场之中，陈光辉放下老师的身份，他是一个自给自足的快乐农夫。对啊，他是叫我过动老人啊。对啊，一天到晚就是永远静不下来，因为没有时间静下来啊，很喜欢动，所以他们说你这个过动老人啊。上完农机维修班的课，林梦姿隔天马上拿出修好的割草机，穿上厚围裙。在这春夏交接之际，杂草萌发的季节，她准备要大显身手一番。因为我这边采用有机栽培啊，所以我就不喷除草剂，所以我常会需要使用到农机，就是割草机啊。那我自己有做一些发酵易肥，有时候会补充肥料哈，然后或者是说红龙果有时候它会一些有机的防治病虫害的药剂，那我就会用到那个定制式的动力喷雾机。通常最常用到的农机就这2样。
奇美社区大学是台湾农村型社大的代表，其设立精神是向农村学习，在农村学习。其中，农是发展核心，村标示着地理位置和农村住民的自我认同。弩的意思就是要鼓弩为例。什么叫弩呢？按下去，然后往左边微微的，然后再往右边拉过来，然后再收。在农村的社区大学里，人们不只可以学武道、练书法，更有机会成为黑手，担任老师。农民与农民之间创造人与人的连结、知识的更新，还有生活的交流与陪伴。我在社大，我大概教了10几年。第1年开始是征文社大，那征文社大是因为他们在那个代耕协会他们在办农机训练，找我去帮忙，在奇美社大，奇美社大以后在平北社大，平北社大我曾经跑到嘉义的义山社大也上了。我就很感谢那个社大校长愿意开这堂课。然后更感谢老师，因为他这种年龄还这么愿意教我们会把他榨光。他真的很好。我觉得社区大学它看似一个，也许要3年5年或更长的时间才能够，可以看出一些成效的这个工作平台，但是我觉得他在做一件最根本的事情，他就是通过这一种跟学员讲师、社区居民长期持续的互动去推动一个社区跟社会更进步的发展。